林大方营造是柯文盛发集团集签，你若是硬要叫我落水，我甲你保证，饭业务以后拢接不到 case， 我会和恁公司直接倒去。买是毋是用在你？素华，拄则在病院，我知影你是一时冲动，想要叫我落水甲你做伙担做。啊，不过即马你也想得清楚，莫因为冲动误代志。看起来孙雷宏根本就无可能会认罪，啊！不过那因为我和公司倒去，要不我一定会搞万分死的。头家妈，我是之前哦，捌听大嫂讲过，无介意这个照护员啦。啊，如果烦恼你哦，心肝会落软，歹势甲伊赶出去。所以哦，我才想要替大嫂出头。是我想过冲动啊，是的啦。你拄才伫病院，明明都毋是安尼讲的啊。素华啦，迄个是我聘请来的呢。啊，你也无甲伊见过面，啊，你安尼做，你这个理由敢袂想勉强啊？我即马就录音，莫等着我叫警察来你遮后悔。请你即马好好去交代，到底是谁主使你？无人主使我，是我雄雄想到的啦。是的啦，害你予人冤枉，是我对你较歹势，我即马甲你回实的，啊，你莫甲我计较啊，好无？你到底搁要替孙雷宏安抗啥？我甲你也无熟识啊。万分外的人是孙雷宏，伊即马甲你杀出来担罪，你阁要为何伊？你阁较客气嘞哦。所以我因心灵是一时冲动，而且向你回失嘞，你阁想要安怎？我是无介意你无唔对啊，啊，不过你是安怎硬要甲林少华做的代志杀掉在我身上，诬赖我？你存什么心嘛？奶奶，我问你，昨伫餐厅是咱头一届见面。你哪有话都先把下药啊准备好，加在我的汤里底。这明明就是预谋犯案，哪有可能是你临时收到的？还有今日，我带头家妈去照 X 光，恁都随队过来，一个当机一个倒头，做伙侮辱我偷摕头家妈的金破链。这若不是你自行讲好好，哪有可能这么顺利？你这么是在讲啥？是你硬在侮辱我哟！我再讲。我不是犯人，无需要回答你的问题。孙雷宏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莫了做讲你做的代志，拢无人知影。我是无介意你无唔对，啊，不过我什么身份啊？我是安怎要对你这个照护员用尽心机？搁再讲，监视器的画面也无翕到我偷摕物件，你要侮辱我，证据提出来！证据在倒位？我看。姚父。你哪在这？怪是为了大兄才跟伊讲代志，反正我阁唔知讲你会做这个下西下井的干少代。爷母，你听我解释。不，你即摆读个得笨手是毋是啊？哈，偷摕头家妈的金破链。这代志你也做会出来？我彭亚母啊，唔知顶世人做啥歹事着，即世人娶你这个无知识、无内才，还佫袂见晓啥物人。今日是要讲啥啦？娶袂出门就咧害啊！好好的当处长夫人歹做，要做贼偷哦，佫偷着家己人的物件，我面子拢给你下了了啊！好啦，亚母，有话好好讲。安尼大细声袂当解决问题。素华，你明来静起。是我啦，我听到马上要紧的金牌连无去，及时着去，唔只会动手拍素华，拢是我唔好。啊，不过素华都已经知影反省啊，大家都莫阁为难伊啊啦。大嫂，你做得真好啊，拍了真对啊，我怪感谢你的管教。像这种唔知轻重的查某，
假时拄啊好尔啦。孙立宏，今日我就伫遮，拆破你的假面具，让大家知影，伫伊面头前的这个贵妇，是一个偌恐怖的人，就是你。什么啊？你卖料准我大家介意你，你就安尼你无聊啊？若不是你的出现，素兰哪会做出这种袂计较的代志？你讲是要无聊我啥？你对我做过的代志都有够好，我枉费你一世人啊！证据开出来！无证据，卖料这甘话无听，破坏我的名声！我就是林静，童年我家，好啊，都给他点去。头家妈，你唔知影你这个新妇，伊真正我这个新妇，当年救过我的性命。你是一个好媳妇，请你莫阁讲啊！头家妈，佩娇，你不是跟我讲你无想要做啊？啊，既然敢安尼，我也无要勉强你啦，啊，就做到今仔日，你走啦。佩娇失礼啦，为着阮家的病情。我只会当牺牲你，头家妈，你家己好好保重。我计较的不是你抢走那块土地。是恁兄弟之间的信任。你开新的公司，我完全唔知影。结果我恁兄弟两个人，各自出格竞标，外面的人安怎看咱？结果伊抓准恁兄弟两个人是咧联合绑标，还是咧闹分家？这嘴生伫咧别人的身上啊，人要安怎讲，咱哪有违法啊？而且讲我坦白啦。这门关起来，要吃肉，要啉汤，嘛是咱兄弟仔做伙分。就是讲，想吃肉，想啉汤，敢有差？所以你偷偷开新的公司，你就是认为以前你家啉的汤还阁无够，所以你即个想要独吃上大块吧？要不，你这样都是安尼。只顾家己好，永远无顾别人的立场。咱做生意这么多年啊，莫讲上大地吧，有时阵你跟我旁去，我连半句话拢无讲。啊你呢？你永远为着迄嘴你吃袂着的肉，你敢计较？你敢有钱？都参照当年，你为着活命，你无钱甲智慧摊落去甲款。二十几年来，特别你只要看了我，你就会提起当当年的代志。是啦，当当年就是我从政府踢在山坎嘛，安尼是讲安怎？我是为了啥？我是为了要救你。啊，若无，我咪浪费这金片，看你甲政府两个人抱会做伙死。迄包香蕉拢是我的，我有安尼做无？无嘛。迄就是因为我看中你是我的结拜大兄，你安尼听有无？我就是代念当年你救我一命。嘛连带害我害死这位一命，所以这二十几年来，我唔是有啥物拢补你一半，甚至连姓范的股份，我嘛给你百分之三。结果你呢？你偷偷开新的公司，来抢我的表，你这唔是在做生意，你是在向我宣战。火气莫遐大啦，大兄。你做大兄嘛真久啊，想说有诶时阵，
换人吃一下白，胃换人坐一下，敢有这么严重？你讲这话什么意思？所以今晚是要跟我个人夹个人来做对头？但咱是比亲兄弟啊，还佫较亲啊。但你的公司过去遐尔济病人，我唔是特别拢食着肉呢。无安尼好啦，我著甲冠杰讲，叫伊增加资本额。大兄，你来投资，你来炒股，啥款？好啊。那呢，我要提52%的股份，跟我一牛吧。大兄，你安尼唔是咧滚生球啊？我来咱公司做你的新路，做规世人啊！即马囡仔大汉啦，我为着要替冠杰想出路，唔单是讲买一间公司回去拍拼。啊，不过即马你是想要另外的后生也绑在你的身躯边，将来回做你后生的新路？大兄，咱兄弟唔是安尼做的啦。想想姑姑讲兄弟，只讲到你，都分你的话。安尼好，既然你有能力开新的公司。我嘛无需要阁顾虑你啊！我今日已经找律师修改遗书，我打算要甲信华集团10%股份指定留予政府的母囝。你无需要甲讲啥物啊？导演啊，你安尼等于是咧扣分，讲我收你的表呢？啊，10%的股份这么大一笔钱，你敢要给外人？你无有家己的兄弟哦？这个代志我早就跟你讲过啊！我本来想讲你会带念过去兄弟的情分，同意我做这个弥补，看起来是我想伤多啊！你讲这个钱，你要给伊个查某人，啊，万一伊也是过样啊嘞？你做这个代志有任何意义啊？你敢知影今日是什么日子？你的生日啦！今日是金辉的节日，金辉是咱当年伫戴军面头前救抓结拜亲兄弟。连伊坐你都袂记，要不做人不能忘本。今日你做这件代志，真是我太失望了。原来是安尼啊！所以你这专工今今日这个好日子，将10%的股份来过予振辉啊！啊，将来等你转去的时阵，才有这个证明，予振辉的冤魂卖来找你报仇。周胜强，你是外行的报应啊！你才甘愿开这几十遍来买你这粒赎罪的心哦！我只要对起我的良心就好啊，其他你安怎想，跟我无关。跟你无关，我是替你的信华集团把这个天下、把这个江山拍落来。你这么清清菜菜，将这个钱，或是你连看都拢毋捌看过查某人，这天下的哦，你上十头啦！我已经下定决心，任何人拢无得改变我的决定。是啦，你周胜强上多情啦，你周胜强哦上有情有义啦，几十亿的股份，你哦清清菜菜给别人，我就是要看，我就目睭金金看，看到一个啥人有这福气，不离张的，会当摕到一笔钱。